讲到这学生带学料的问题，这几年因为居住正义意识加悬，学校宿舍的品质和学生去外口所做的权益也开始受到关注。目前伫台北市内面的这个大学学生宿舍，若准是较旧的学生是认为讲会有安全疑虑；若准是新起的，虽然是新东东，也较舒适，不过价格颠倒就变较贵啊。 西城区警处顶因为水管漏水，环境淡落落，生出规片的青苔。这是台北大学台北校区的学生宿舍。大学生宿舍品质的问题，这几年因为大的正义意识提悬，受到注意。这位台北大学的学生讲，因的宿舍建筑已经有55年的历史，而且每一间是7平外住6个人，旧宿舍住起来是真无方便。但因为家己是外地人，考量经济压力，伊也是选择住伫咧宿舍。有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地震。那最近04、03大地震，其实我们也是蛮有恐惧的啦。那第二个老旧建物最大的问题就是它会有很多壁癌，然后水管漏水。我们男生住是7.8坪住6个人，女生是7.1坪住6个人，半工半读就已经够累了，然后回去还要在一个这么狭小、这么拥挤的空间。 若是想要住较大间的空间，部分校的宿舍有提供套房的选择，比如讲世新大学这间今年才拄完工的校舍，内底亲像饭店的装潢，所有的设备拢新的，房间拢是套房，但是一个人住的套房一学期5个月要9万块，比起外口租厝更加贵，学生是话伤贵，负担不起。真的9万块太贵，就台北住宿外县市的学生来说，其实负担很大，所以应该还是会到。附近找房子住，这样应该不会住学校的。旧宿舍更失败，新宿舍阁伤贵。少年人到外县市读册，面对宿舍的问题，学生表示真正足无奈。学生嘛望教育部新宿舍2.0的计划，会当针对无共款的状况来做改善。记者王可选、柯明在台北报道。